那我当然我不会知道这一次的比赛谁会赢啊，但是以以往的经验来看哦，只要能够来到 final 的队伍都是超强的，很多的 activities 啊，这一些活动的，哎，这好有趣哦，是一个推车，前面当然少不了 DJ 的一些 live 的表演，我记得去年还有一些饶舌团体的，蛮屌的，这边是 graffiti。Urban Art Zone。开始啦！基本规则稍微说一下啊，再次强调 Super 24， 顾名思义，台上必须要有24个成员的一个舞蹈团，进行90秒的一个表演，然后在8米乘以8米的一个四方舞台上进行表演，裁判会在4个不同的方位观察他们的整体的美感、排舞以及音乐的选择进行评分，不能超出旁边的线哦。比赛正式开始。好，这是今晚的第一组。一组结束的舞团，现在他们可以选择下一组上台的队伍是哪一组？选小。Ready? Three, two, one.
okay? All right. Shout it out in 3, 2, 1. For all of you.
束，等一下会有结果的发表，然后最后两组再来争夺冠军。Now we are going to show you the unblinded scores in 3, 2, 1. 第三组第一名。然后出来了，这个就是这一届的Super 24的现场报道。这是什么？敲打的时候就会发出声音，音乐灯光就会配合闪烁，好玩。是很有日本 anime 的感觉，后面来个矩形的，到这边结束了，那么下个影片见，拜拜。